大家晚安吼，又来甲大家分享者。咱一路甲看的即个王凤仪吼，确实是无简单。其实一路行来，拄着足侪困难，包括伊讲要办这个女校吼，其实也真无简单。啊，但是伊有一个迄个个性较态度，会用使咱吼，甲钦佩甲学习，就是伊无啥物事伊拢会排除万难。啊，这个排除万难啊，这个个性啊吼，真重要。就啊，最近有听到有人在讲，头家甲新郎上大的差别的心态伫倒位？偏偏是人哦，一个会做头家的人，像王凤仪这，就是属于做头家的心态。做头家的人会想要家己企业、家己工厂、家己公司经营好，互伊一工搁一工，迄个经营的规模会愈来愈大。但是新郎是无共哦。我着来一工度一工，反正我度了一工算一工，收稻嘛是共款。咱今日收稻是用头家的心态，还是用新郎的心态？准讲咱若准讲用头家的心态，咱一工一工的精进，一工一工的进步。你想咱即间公司哪会好？你想咱的人生哪会好？你想咱要收稻哪有困难？但是咱来用员工的心态，啊，我着对人来好，啊，度一工算一工，吓，爱知呢。其实啊，咱的生命真有限。啊，对蜜蜂来讲啊，咱的生命真长，因为伊20几工就飘去。你甲看哦，啊，咱的生命啊，对仙妇来讲，咱也真短，嘛无真长。所以讲，迄是一个处的位置的问题。但是重点是安怎？蜜蜂伊有真珍惜伊的每一分钟、每一秒，伊四界去采蜂、采蜜。啊，咱是安尼浑浑噩噩一工过一工，毋知咱在创啥，到尾赴到尾也是无采工，嘿啊。所以迄工叫我搁去迄个时阵有咧讲，伊讲收稻，大家拢伫收的想讲要去见老母，哪会到有一工到的时，哪会去看到阎罗王啊？是啊，因为拢无够认真啊。所以有当下咱爱深吼来甲咱迄，你看王凤仪，你看伊要办一个女校。伊迄当阵伊是安怎要办女校？因为迄个时阵啊吼，查某拢无重男轻女嘛，即马就无需要。所以一个时阵爱下时下机，就咱阿琴遐较早伫讲的应机应时甲应运，毋是讲共款的代志，较早做甲即马做就无共款，是安怎？因为无下时、无下机、无下运，啊，就要下了时机，啊，这个时机需要啥物，咱就爱做啥物。毋是咱想要做啥，是咱有法度做啥，咱应该做啥，毋是咱想要做啥，咱拢会往往拢会用咱的意识，我想要创啥，其实迄是你想的。但是应该咱爱做啥，也是咱有法度做啥，这个时阵才有法度进入无为啦。你也刻意，迄是刻意作为。所以刚刚头仔咱老公司有讲到，迄个不思善不思恶嘛吼。啊，即摆我去听人讲经的时，伊嘛有去讲到即句。伊讲不思善不思恶，敢就会用见性吗？伊讲也是袂用见性，因为不思善不思恶还是在思啊。所以这嘛是还在有所思啊，哪有法度见性？啊，但是毋是爱修到心无一物、无一物，甲见性吗？嘛毋是，因为虽然无一物的境界是真悬啊，毋过嘛是搁一个有一物无一物啊，也是不能见性。啊，真正其实咱嘛免留为咧见甲不见。有我占多时间讲一个故事。有一个师傅甲一个徒弟，徒弟就甲师傅问讲：师傅，刀是啥物？你敢有看到刀？伊讲有啊，刀伫你的眼前啊。伊讲师傅，我哪会无看到？伊讲因为你有你的自我伤重，所以你看无到。伊讲。想一时啊，讲甲急，伊就心安尼想讲，好啊，啊，无师傅，啊，你敢有看到刀？伊讲我嘛无看到。伊讲啊，师傅你是安怎无看到？因为有你的关系，所以我也无看到。按道理讲，啊好啊，好啊。啊，师傅，确实讲啊吼，啊无你也无我的时阵啊吼，安尼啥物人会用看到刀？伊讲。啊，甲你啊，甲我拢无啊吼，啊，感觉佫有需要记啥、看啥？所以有当时啊，咱拢一个执着啦。头仔老公司咧讲遐，
咱一直拢伫咧执着，有当咱认为咱无执着，咱还佫执着伫咧无执着顶悬。足侪代志要做啥代志吼，是爱顺其自然，自然之为，毋是刻意作为。所以这个无为绝对毋是无所作为，是无刻意作为，所以他无为，他无所不为。这个道理。所以你看王永伊是安有法度遮大的力量，就是遐伊无为，所以他无所不为。所以这个连接甲会遮显现遮尔啊，吓，以上我分享到遮。对。